婚后3年，我和老公分房睡了。现在是凌晨2点，喂了一次奶，5点又喂了一次。这时考拉已经完全醒了，爸爸会过来把她抱走，陪她玩，让我继续多睡2个小时。这醒了，看一下今天多少分。哇，状态90分，睡眠93分，说明我睡得还是很好的。而且今天天气特别好，我想去湖边跑步。我们现在还住在 Max 老家，他爸妈这附近有个很美的湖。天气很冷，所以要做好保暖，打底再加一件外套，然后一件保暖马甲。OK， 准备出发。Max 会带考拉也到湖边散步，晒一晒太阳。在德国，我都不太敢上高速，目前还只敢在这一些没什么车的林荫道上开一开。才开了5分钟，他就睡着了。难得天晴，得让他出来晒太阳。开跑前一定要先热身。Run around and come back and meet you. Ciao. Ciao, Bella. 今天是我产后加怀孕差不多1年第一次跑步，所以呢会慢慢跑，只是想慢慢的恢复和提升一下心肺功能。产后妈妈最好是做完产康后，底盆力量恢复好，没有坠胀感后才开始恢复跑步，因为跑步毕竟是高冲击运动。怎么我一来就走了呢？我把我的橡皮筋跑掉了。跑了15分钟，休息一下。这里好安静，好喜欢这样宁静又有阳光的日子。OK， 继续。It's your mommy. She's coming. Hey, baby. Yay. Oh my god. I cannot feel my ears anymore. Still there? It's still there. 想要自拍，但阳光有点猛，他俩都睁不开眼。回到家第一时间是在喝更多的水，我会加2勺电解质粉，是为了补充出汗流失的矿物质，帮助身体维持水分平衡，也更加解渴。下午5点半就开始哄考拉睡觉了，我每天都会放着我冥想的音乐哄她睡。爸爸在厨房做晚饭，因为他知道我不习惯他爸妈吃的冷餐晚餐，就是面包、芝士和火腿。我泡一杯哺乳茶，因为哺乳期不适合摄入太多咖啡因，而有一些草本也可能影响泌乳。哺乳茶的配方会让我更安心。圣诞节时 Max 送了我几张按摩券，刚好今天我能用上这张脚底按摩券。Can I redeem this voucher now? Okay. Welcome to the salon. The Devil Salon. 好吧，你们也早点休息，晚安。